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娱乐火线歌，好听的音乐分享给大家。近日，在王者荣耀世界冠军杯的总决赛中，诸神和邓紫棋作为中场表演嘉宾，亲自出席现场奏阵演唱。诸神绝美空灵的天籁高音响彻赛场，舞台上诸神身穿白色西装，帅气十足。诸神现场演唱了两首歌曲，生而未影，微光海洋。微光海洋是诸神演唱的游戏主打歌，不属于古风歌曲，歌曲节奏快，歌词深情又有点甜，经过诸神婉转音色的演绎，给人一种温暖的感觉。而你用温柔抚平迷惘，皎洁的月光洒落甲板纤弱的肩膀，独自承担抬头隐忍不敢，如心听潮汐的呼唤。你站在这，手中那盏飘渺微光，寒夜的希望，这化作天空，化作海洋，带你去任何地方，守护着你，不管世界变成什么样，想化作飞鸟，化作骄傲，为你指引着方向，爱的前往，是你照亮彼此的两首歌曲风不同，微风海洋是如此浪漫唯美，而生而未影则激情澎湃，豪情万丈。这首歌曲斗志满满，诸神的嗓音配上酷炫的舞美设计，仿佛看到了剑竞世界里勇敢面对一切不服输的精神。诸神以空灵的高音和热血激昂的情绪唱响生而未影，让人听得激情澎湃，热血沸腾。我要生而未影不败，躺着热血诸神唱歌时超然的舞台现场，给观众带来了最佳观感，太适合打游戏听了。小伙伴们觉得这两首歌好听吗？欢迎到评论区留言交流。喜欢的小伙伴点个赞，转发加关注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就算伤口展开。